花莲县吉安乡十号晚间，一名蔡姓女子开车经过稻香村的平交道，疑似没有停看厅，居然直接闯越平交道，在这段杆内被台铁445次的普悠玛列车给擦撞。虽然没有人员伤亡，不过列车延误了77分钟。事后，这个女子呢也遭依违反公共危险罪，移送地检署侦办。列车通过平交道，仔细一看，一辆白色轿车被卡在遮断杆内，就这样被台铁普悠玛号列车擦撞。因为我开在这里，然后他那个才放下来，然后我想说，那这里应该可以停啊。哦，他就擦撞到。对啊，之前也有发生过这样子。有啦，很经常。这一条是最长，每第一天好几次。对，因为它中间很长嘛，很多驾驶人会以为说过得去，可是他过到一半的时候就发现栅栏下来了。他来的时候大家都跟着很近，跟着很近的时候。刚好下来，有时候就会卡住，哦，几乎每天都有，很长就对了。对，这边已经变稻香站了。被列车擦撞，女驾驶吓坏了，但附近居民却见怪不怪。原来今年到8月为止，已经发生超过10件路过车辆被关在平交道内的事故，其中还有4件被火车撞上。驾驶人行经路口一号至转弯，马上就会遇到平交道栅栏遮断杆降下来的状况，导致车辆被卡住，平交道就成了死亡陷阱。他所幸那个有那个刹车，所以说那个该名女驾驶哦只受轻伤，那全案我们依那个公共危险罪移送那个地检署侦办。平交道的一些设计上面还是一些状况，再重新考量一下。这个部分还要看台铁局以及那个县政府交通队那边会勘以后再做规划。平交道发生列车擦撞轿车事故，台铁却拒绝对公安事件说明。附近居民很生气，因为曾多次向台铁反映，平交道路口倾斜，加上号志间隔距离太长，外地车辆常因为路况不熟被关在平交道里。民众认为台铁对危险问题视而不见，难道要等到重大事故发生才后悔莫及？记者徐立勤，花莲报道。